重责又义，96年在巴西的 FC 亚美尼加展开他的职业生涯，98年回归日本，效力过东京绿茵的前身传奇独卖，02年加盟横滨水手，曾经两度协助球队成为联赛冠军。重责又义当选过新人王，更加五度入选最佳十一人。不过讲到他最威水的就是04年了，他获得由日本体育记者投票选举的年间最优秀选手奖，同时亦都成为当届联赛的 MVP， 是93年日职联成立以来第六位日本人球员获得这项殊荣。多年来留住一头及肩的曲发，令到中泽右翼有半不黑的称号。今届他的球衣不会再因他的姓名改为印上半巴这个充满爆炸力的花名，又看看他怎样带领球队重上高峰。